我这个猪跑出来了！大头猪，哎，要不要帮忙？不用，我一个人搞得动的。猪大哥，这家猪是吧？对，他妈你这个力气太大，这头猪有150斤了，200斤是不是？小伙子，小猪猪，你又白说了，这是你的猪圈吗？对啊。哦，你这太厉害了。小小，你。你这一个人在这养猪吗？不是啊，这是我和我爷爷一起养的猪，会养猪养的都3年了。臭啊，小伙子，多大了？我今年19岁了，是这样的，你们家里面有没有那种三货备用啊？干嘛的？哦，这些有，这些有人收一点，好吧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送我们家。大哥，你们这边鸡毛多少钱一斤啊？说实话，咱们要上去看那个品质再说。哦，好，可以，好吧，那走吧。你这干嘛呀？不养女朋友啊？没有，因为我妹妹很喜欢花嘛，这不就给她采一点鱼。 哎，这边就是我家了啊，这个就是我爷爷。爷爷你好。你好。哎，你们随便坐吧，这个我先把妹妹的花插上一下啊。嗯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这是我妹妹的奖状，花。脸上的还有什么？啊，你头上那个那插花，那里面那些花也是你送的吗？对啊，因为她随时就很好嘛，得了奖状，她说她喜欢花，我就给她送花。暖暖的，好暖的，真的。到换装啊！谢谢。 平时在家都是你做饭吗？对啊。哦，厉害，才10点钟就会做饭。因为我爷爷之前在山上放羊的时候，给栽断了嘛。啊，所以说就占据我做饭。小林，放了，我们不搞这个，不搞这个。我们都不吃鸡的。不吃鸡，我们可以家里面爷爷身体也不好，妹妹长身体，想补一下，让你们去送代码，好不好？我们迎来鸡就遭殃。吃饭了，鸡哥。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没事。 麻烦你了，一段菜，给你包一手。你好，这是我妹妹啊。好，多大了？8岁。8岁啊，坐吧，坐吧。哎，谢谢。不是你们吃习惯，来，这边可以。哎，给妹妹吃嘛，妹妹这里还有。这里面大一点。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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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一点。哦，来来来，哎，谢谢谢谢。今天给你采了野花哦。坐在这里好不好？ 那可以治爷爷的病，治爷爷的病，爷爷很爱爷爷是吧？来，再吃一个。对了，爷爷怎么不来吃饭呢？因为他这个腿脚不方便嘛，我们吃完就泡一点，就具体的正常吃。哎，那你爸爸妈妈呢？爸爸妈妈，我从小就是没见过他们，就是从小跟着爷爷长大的，我们也不知道他们去哪里了，就是我爷爷就跟我说，他们就是外地打工啊什么的。 那你妹妹怎么来的？我妹妹，这个她现在在各方面都有，一会她吃完做作业的时候再跟你说。不方便啊，妹妹。对，她就不好问的那些。哎呀，小林，你有什么梦想没有？我梦想就是什么时候想买辆车。买台车，小汽车。对，我已经在看好了，才2万多。不就两个，3000多了，现在爷爷身体也不方便嘛，不好。然后妹妹上课要去接她，送她，累摩托车，不烂。 20买1000多，充点钱，然后买了个小车嘛，也不用钱，纯粹是在到时候带着爷爷方便，对不对？看来你是个很孝顺的孩子，加油啊！好的，那你现在在家里面就是帮爷爷放牛放羊，对，养点猪。对。那有没有想过出去打工呢？我其实我也是想出去看看，到城市里看一下，嗯，但我住的最远的地方是我在县里面，但是走了爷爷和妹妹，嗯，照顾不好自己。 那你有没有想过去找一下你自己的亲生父母？没有，因为从小没见过这种感情，是吧？叫他们也不会有点骗我，是吧？嗯，我一会去找他们。就是我，假如说我找到他了，该怎么叫他呢？假如说人家有了新的家庭呢，对不对？也是哦，我懂事了。没事，我觉得现在爷爷还有这么可爱的妹妹也挺好，对不对？我们是北京现在已经很幸福，现在猪啊、羊都有，现在也没什么钱。 然后就赚了点钱啊，就买点小羊羔啊，或者是朋友们一块吃顿饭，嗯，能吧？好，那这个天吧，我们就收走了，下次有人再给我们打电话啊。好的，好的，可以。好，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，麻烦了，拜拜。好好。